跟孩子说，我想要喝南瓜浓汤。这不就来了吗？因为我有这台大家园冷热蔬果豆浆调理机，一键完成多种料理。孩子突然想喝时，浓汤模式轻松煮，打完香浓滑顺，西式可以当火锅汤底，撒点胡椒，宵夜时间很暖胃，变成汤饺超级满足。早上煮豆浆，不用泡豆，不用顾火，也没豆渣哦。多谷物浓豆浆，不用过滤渣渣，边煮边搅拌，不怕烧焦哦。午餐吃猪肉玉米粥，不怕粘锅，细致无颗粒。红豆紫米粥也可以哦，西向菜单全自动，24小时预约，6小时保温，加热打碎好帮手。今天想吃意大利面，自制青酱，轻松吃晚餐啦。打芒果牛奶喽，开盖加料，盖上继续运转，超好喝芒果牛奶就完成啦。打杯绿拿铁，顺顺畅畅，久坐足要喝哦。高温超强力清洗，干干净净。48片不锈钢刀，让下厨变轻松。一起享受生活吧！我也是个优雅妈妈。